小区原来的小饭桌倒闭后，我让整栋楼的小学生来我家吃中午饭。月末结账时，邻居不高兴了，楼底下新开的小饭桌一顿饭只收5块，你却收我们15，一个月净赚一人220，你良心被狗吃了。我耐心跟他解释，肉我都选的不吃饲料的家禽，菜也是有机蔬菜，可那些家长们还是逼着我退了钱，并且要求我以后只收5块钱做餐费，我降低成本，他们却说我虐待儿童，在网上曝光我，并且去相关部门举报我。我被网暴，被罚款，就老公也因为我被开除，我因此抑郁，跳楼自杀。在睁眼，我看着他们在邻居的撺掇下送孩子去吃5块钱的小饭桌，他们怎么会知道隔壁小饭桌确实顿顿有肉，不过都是冻了2年的温猪肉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你可真不要脸，这2个月赚了我们这么多黑心钱，你怎么不去死？谩骂声不绝于耳，看着眼前义愤填膺的几张脸，我意识到自己重生了。上辈子，上一家小饭桌倒闭之后，因为我工作时间自由，整栋楼的小学生都来我家吃中午饭。为了方便，我一天收一个孩子15块的饭钱，前半年都是这么收的，大家也没意见。直到这个月结账的那天，邻居娇娇奶奶带着所有家长找上门来，指责我收费高。她叉腰指着我鼻子骂：苏九兰，隔壁小区小饭桌一顿饭只收5块，你却收我们15，一个月净赚一人220，你良心被狗吃了。我连忙解释，阿姨，一天15绝对是合理的，我一顿饭给孩子们准备4菜1汤，2荤2素，肉我都是买的不吃饲料的健康猪和禽类，菜我也是买的绿色蔬菜，餐后的水果也是我在大超市挑选的精品水果，就这还没算上我的人工和煤气费。有时候孩子们晚上没地去，我也会帮忙照看一会儿。这15块钱绝对是物超所值，而且隔壁小区新开的小饭桌，我还没说完，娇娇奶奶一巴掌扇在我脸上，一脸的凶神恶煞，说到底还是你挣我们钱了，从孩子身上挣钱，你可真是一点脸都不要了。隔壁比你便宜这么多，你要还想在这里干下去，就应该把之前多收我们的钱都退回来。我自然不同意，可他们把这件事闹到了我老公单位，我迫不得已退了钱，还答应把餐费降到5块钱。餐费降了，饭的质量自然也要降，可就算这样，我依旧保持饭菜来源干净，将4菜1汤变成了2菜1汤，取消了精品水果。娇娇奶奶却又不高兴了，指责我虐待儿童，带领一群人将我们全家堵在家里要赔偿。我不愿意，他们把这件事发到网上，我被网暴后患上了抑郁症。想到这里，从20层楼坠落的悬空感仿佛还停留在我身上，我打了个激灵。面对千夫所指，我淡定说道：行，那我退钱。此话一出，其中几个想要疯狂对我输出的人傻了眼，毕竟脏话已经到了嘴边不能说，实在噎人。娇娇奶奶不相信我这么痛快，你说真的？我点头，真的，我给大家退钱。不过我要先说清楚，这钱退了以后，我就不给大家接送孩子做饭了。给10个小学生做午饭是个麻烦事，我早晨5点就要去买菜，回来还要给我自己女儿做早饭送去上学，9点就要准备10几个人的饭菜，11点半就要去接孩子放学。尽管学校距离我们小区不远，但要保证10个小学生的安危，还要防止他们之间打闹，
吃完饭，10个人都在睡在我家。我洗完碗还要送他们去学校，小饭桌还有替班的老师。可一直以来，这些事都是我一个人做。我总觉得远亲不如近邻。除了我以为这些孩子的家长都是职工，能帮一把就帮一把，从未觉得自己辛苦。没想到自己好心养出一帮白眼狼，最后害惨了全家。听到我的话，现场迅速安静下来，大家面面相觑。就在这时，晨晨妈妈出来打圆场：“九兰，你这就不对了，大家来找你，只是为了把这件事说清楚。既然你已经答应退钱了，我们也不计较这么多了，你还是继续给孩子们做饭吧，把餐费调整下来就行。”这话说得太无耻，来找我麻烦，还想让我继续付出。我摇头，不好意思，继续不了。娇娇奶奶瞬间炸了：“你太过分了！就因为你没办法挣钱，所以你就不给大家接孩子做饭？那你太没教养了！”我双手抱胸：“是啊，我就是没教养，怎么办？你们报警吧！”我坚决不继续做这件费力不讨好的事，并且拿出手机给这些人一一转了账。最后一笔钱转完，我下了逐客令，钱已经退了，以后大家桥归桥，路归路，你们孩子我不管了，你们现在可以离开我家了吗？这些人却不走。晨晨妈妈变了脸：“九兰，大家都是信任你才让你管孩子午饭，虽然出了这事，但还是想给你个机会。如果我是你，还会继续做这件事，而且做得更好。这也是个将功补过的机会。”其中一个人对我喊道：“对呀，你不管孩子们，他们以后去哪吃饭？谁来接他们放学？”我笑了：“孩子们没饭吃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5块钱的饭我可做不出来，谁做得出来你找谁去啊？”经过我的提醒，他们终于想起来这件事最开始是娇娇奶奶提出来的。晨晨妈妈问：“娇娇奶奶，楼下的小饭桌还没开业，你怎么知道是5块钱一位？”这个问题终于问到娇娇奶奶心坎上，她龇牙一乐：“我能不知道吗？楼下的小饭桌就是我老乡承包的，我已经替大家谈好条件了，5块钱一位，管接送、中午饭和餐后水果。如果大家晚上回来的晚，孩子也能在那里托管写作业。”闻言，有人担心：“这么便宜，饮食能得到保障吗？”当然了，娇娇奶奶拍着胸脯保证，关于饮食，大家大可放心，我就在里面当厨师。我们小饭桌走的是薄利多销，重口碑，最重要的是各种证件都是齐全的，可不像那种小作坊，连个健康证都拿不出来，表面光鲜亮丽，谁知道有病没病？说完，他瞥了我一眼，仿佛做了什么行善积德的好事。经他一保证，几个家长都心动了，当场就报了名。我耸肩，我倒还真想看看，一顿5块钱能做出什么有营养的饭菜。虽然成功把这件事推了出去，我还是害怕对老公和女儿产生影响。没想到跟他们提起这件事，父女2个同时松了一口气。老公说：“赔点钱就赔点钱吧，我早就不愿意让你做这种费力不讨好的事了。”这些邻居出了事都躲得远远的，占便宜的时候又一个比一个跑得快，这邻里关系也没什么好维持的。对，女儿也跟着点头：“妈妈，你这么辛苦给那些孩子做饭，他们却连句感谢都没有，理直气壮拿你当佣人。我早就不想跟他们来往了。”他们的话让我热泪盈眶。原来我还不如一个孩子看得透彻，因为不需要给这么多人准备午饭，我可以一觉睡到大天亮。可第2天我还是被楼下吵醒了。娇娇奶奶敞开着大门，噼里啪啦做饭，香味窜得整个楼道都是。当天晚上，楼层里那些家长就开始夸娇娇奶奶做得好，
我儿子说他中午吃了2碗，饭做得好吃，而且全是肉菜。娇娇奶奶可真是辛苦了。娇娇奶奶发语音说，给孩子做饭可不能马虎，你们家长相信我，我自然是要好好管。群里顿时刷了屏，夸赞娇娇奶奶有担当。有人提出问题，今天餐费得多少啊？这么吃够吗？娇娇奶奶说，够，怎么不够？孩子能吃多少？况且都是自家孩子，计较那么多干嘛？就算今天多花了，明天省点不就行了？我可不像某些人，靠这个发财，把水电煤气都算在孩子头上。你怎么不把你妈的棺材也算出来？他一说，又是一阵刷屏，捧他的同时，还不忘踩我一脚，骂我没有良心。我看着这些话，忍不住发了一句，阿姨，你36块钱怎么买了这么多肉？菜市场的肉都要11块钱了，你不会给孩子吃的淋巴肉吧？群里的人也意识到不对，毕竟大家都是穷老百姓，肉价还是清楚的。是啊，娇娇奶奶，你不会是买的不健康的肉吧？面对我的质问，娇娇奶奶不慌不忙，你们别听她乱讲，什么不健康？我这肉健康的很，我女儿就是开养猪场的，所以肉便宜。她就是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，嫉妒你们孩子能吃到便宜又好的肉呢。这些人听了，又转头指责我心眼脏，平日里赚大家那么多钱就算了，如今还要诋毁为大家做实事的人。可他们不知道，娇娇的姑姑是开养猪场的不假，可2年前就已经因为猪瘟倒闭了。如今娇娇奶奶用的都是那批卖不出去的冻猪肉，他们也不想想，娇娇奶奶平日里买个菜3毛钱都要算清楚的人，怎么会这么大方？不过提醒他们已经是我最后的善意了。经过1个月的口口相传，楼下小饭桌的学生越来越多，整个小区外加隔壁小区的孩子都被家长送来了。小饭桌整天做肉菜，群里人夸这味道越来越香，晚上下班还能闻到香味。那猪肉冻2年了，味道都变了，不用点科技能压得下去吗？楼下门庭若市，我却闲得发慌。自从生了女儿后，为了照顾她，我就一直在做家庭主妇，唯一的兴趣爱好是做饭。如果做的菜被人喜欢，我会高兴好几天，所以上辈子才会揽下这费力不讨好的活。我正想着要不要去找个工作，有个小姑娘找上门来，问我还做不做小饭桌。我摆手，你找错地方了，小饭桌在楼下，您误会了，我不找儿童小饭桌，我找成人的。小姑娘拿出名片，上面显示是附近一家公司的后勤主管，名字叫赵倩。赵倩说，他们公司员工大多数是程序员，不是点外卖就是吃方便面，很不健康。希望我能给他们提供午餐，一共20个人，餐费我看着来，一人不超过80就行。20个人，一人80，这一天就是1600啊！我傻眼了，你怎么会找上我呢？赵倩笑了，说是他舅舅推荐的，而他舅舅是我经常买肉的那家老板。我舅舅说了，他的猪不吃饲料，不打激素，一般都是供给城里大老板的。您死乞白赖，天天求他，又说是给孩子吃的，他才心软答应卖给你。他觉得您这人实诚，做的饭肯定干净。我当初为了找干净的食材，确实费了不少口舌，没想到还能有意外收获。不过一朝被蛇咬，10年怕井绳，我还是有些犹豫要不要接。赵倩也许听说了我的事，直接拿出一份合同，您放心，咱们签合同，餐费半个月结一次，要是出什么岔子，您就去告我们。有合同加成，我答应了这件事。后来算了算，一天80有点多了，便改成了50。就算这样，
我每天还有几百块钱的盈利，时间上也不冲突。送完饭之后还可以去接孩子。那个公司的人都很喜欢吃我的饭，几乎每次去得到的都是夸夸，情绪价值拉满，比那些我精心做了一上午，最后却嫌我做的不咸的小学生好多了。顺利的做了半个月，我挣了有5000块钱，我高兴极了，带着我老公和女儿去大吃了一顿。没想到第二天送饭的时候，我在赵倩公司里看到了娇娇奶奶，她拉着赵倩一脸谄媚：“我跟你说，她做的饭菜不干净，在我们小区都出名了，一顿50，这不是在抢钱吗？你们吃我家的，一顿30，绝对比在她这里吃的好。”看到这一幕，怒意直达我天灵盖。我走过去，开口问：“有多好？”自然是顿顿有肉。娇娇奶奶说了一半，意识到不对，回头看见我，脸瞬间白了。我皮笑肉不笑：“娇娇奶奶，你这就没意思了。你要想做这里的生意，可以公平竞争，背后诋毁可就没意思了。”被我揭穿面目，娇娇奶奶索性也不装了：“我哪诋毁你了？赵主管，我跟你说，他那地方就是小作坊，什么证都没有，出了事也担不起责任，不像我们那里证件齐全，而且我们都是给孩子做饭的。你说我们敢给孩子吃不好的食物吗？”我冷笑一声：“敢不敢你心里清楚，一份5块钱还天天做肉，你那肉来路正不正？只要会做饭的就知道那肉香的不正常。你个小丫头片子，什么话都敢说，我今天就打死你！”我这句话点燃了娇娇奶奶的怒火，她跳着要打我，不过很快她就被旁边的员工拦下来。等娇娇奶奶冷静后，赵静面带微笑地对她说：“我们公司都挺认可苏小姐做的饭，暂时没有换地方的打算，请您先回去吧。”娇娇奶奶贼心不死：“赵主管，你可别相信她说的那些话。你们这么喜欢她做的饭，说不定是她加了什么让人上瘾的东西。”我冷哼一声：“我敢发誓，加了这些死全家。你敢发誓吗？”娇娇奶奶自然是不敢发这个誓，她当着我的面又说了好几句诋毁我的话。最后赵静表明态度：“您不用费口舌了，我们只吃苏小姐的饭。您现在已经严重影响到我们工作了，如果再不走，我就要叫保安了。”听到保安2个字，娇娇奶奶沉下脸，不情不愿地离开。我送完饭赶着去接女儿，却在门口被娇娇奶奶拦下。“九兰，那个赵主管和你是亲戚吗？”我有时候很佩服娇娇奶奶的变脸技术，刚才还跟我针锋相对呢，现在又熟稔的像是一家人。我冷冷看她一眼：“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有财一起发吗？”娇娇奶奶讨好一样的笑笑：“我刚才在这周围公司都问了一圈，他们都说想订你的饭，但是他们说你不接了，这多可惜呀！在我给赵倩公司供饭之后，确实又有几家公司的负责人找过我，不过我暂时没答应。给20多人做饭已经够累了，多了忙不过来不说，饭菜质量也会受影响。只是没想到他连这个都打听出来了。”我还没说话，娇娇奶奶就迫不及待开始说她的想法：“我猜你是做不过来，不如你跟我们小饭桌联手吧，我们给你一份饭算20，你给他们算50，说到底是你拿大头，怎么样？很划算吧？听起来我什么都不用干就能拿30，真的是很划算。只可惜，阿姨，你这算盘也打得太响了。”我声音猛地拔高，吸引了不少过路的人。虽说我白赚30，可名声和风险都是我担的。你那饭菜到底卫不卫生，我根本不知道。再说，你这种道德低下的人，我是不会和你合作的。娇娇奶奶脸瞬间变黑，她又扬起手：“你再说这种话，我就撕烂你的嘴！”
就在他要扑上来时，保安大喊了一声：“你们两个干嘛呢？”娇娇奶奶打了个哆嗦，悻悻收回手，转身要走。临走时，她看了我一眼：“苏九兰，你给我等着！”娇娇奶奶说不放过我，我没放在心上。上辈子她举报我无证经营，而这次我在跟赵倩签完合同后，我就去办了各种手续。可我没想到，这辈子她另辟蹊径，不举报我无证经营了，直接搞道德绑架。当我再次送饭，被晨晨妈妈带领的一行家长挡在门口，我皱了皱眉：“你们这是做什么？”苏九兰，你不要做你的小饭桌生意了。小区这么多小朋友，你天天让这么多外人来咱们楼层，多不安全啊！晨晨妈妈首当其冲，劈头盖脸对我一顿指责，我被气笑了。晨晨妈妈，你说这话有没有调查过？我是每天上门给人家送饭，根本就没外人来。再说，你们害怕外面的人进楼层，你们怎么还点外卖呢？人群中有人嘲讽了一句：“我们点外卖是正常需求，不像你做这种见不得人的生意。”对呀，坑不了孩子就去坑大人，就这么缺钱啊？把人家小饭桌的客户都抢走了。我恍然大悟，是娇娇奶奶让你们来的呀。她做不了人家的生意，也不想让我做。之前跟我抢跟孩子做饭，现在跟我抢大人的，你们也真是脑残。她让干什么，你们就干什么。晨晨妈妈脸一变，义正言辞道：“我们是为了正义。总之，你以后不要做成人小饭桌了。把你手头上的客户转给娇娇奶奶吧，不然你这种人品，我们也不敢让自己家孩子跟你孩子玩了。拿孩子威胁人是吧？”我怒一蹭，一下子就上来了，说话的时候都在颤抖。晨晨妈妈，你讲这话有没有良心？我从来没有亏待过你家孩子吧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上辈子最先把孩子送到我家的就是晨晨妈妈，我可怜她是个单亲妈妈，自己带孩子不容易，便痛快答应了。她说晨晨是个敏感宝宝，食物掺杂一点不干净都会生病，我便想法设法打听那些干净的肉和菜。甚至有一次晨晨发烧，他加班，是我把孩子送去的医院，陪了1天1夜。所以上辈子他最让我心寒。重生后这2个月也表明，晨晨根本就不是什么过敏体质。他这么说，是一开始就提防我。我提起这些，晨晨妈妈却没半分感激之情。这些不是你应该做的吗？你收了我的钱，就应该为我服务。人家娇娇奶奶就不在这种小事上计较。对呀，你说饭菜干净，它就干净了。我孩子说了，就不愿意吃你做的菜，没油没盐分，跟和尚吃的一样。人家娇娇奶奶那里才是真的好吃，我儿子吃都吃不够。你给孩子做个饭，跟做了多大的好事一样。当初你祸害我们孩子，现在开始祸害大人，娇娇奶奶都要被你急得干不下去了。你今天必须关门。这群人把我包围起来，群情激愤，几乎要把我吃了一样。我拿出手机想要报警的时候，晨晨妈妈的手机响起来，她摁下接听，是学校老师打过来的电话。随着她的手机响起来，其余几个家长手机都响了起来，无一例外都是学校打来的，电话内容也一模一样，他们的孩子食物中毒了。晨晨妈妈他们去了医院，发现除了自己家孩子，还有很多孩子也进了抢救室。如此大规模的中毒事件引起了警方的注意。经过调查，这些孩子无一例外都是娇娇奶奶小饭桌的成员。相关人员迅速封锁了小饭桌，他们一进后厨，就差点被里面的味道熏出来，里面脏得像是下水道。到处都是油污，平日里炒菜的油就大敞着，用勺子一捞，
里面竟然还有老鼠的尸体。除此之外，各种香精、添加剂摆得满地都是，剩饭菜也被送去了化验。肉不但是淋巴肉，里面还有别的化学物质，让人越吃越上瘾。警察继续调查，发现这小饭桌根本就没有任何证件，娇娇奶奶说的那些都是虚假宣传。一直在那里吃小饭桌的孩子们，或多或少都有些身体受损，最严重的莫过于晨晨。晨晨不但中午吃，晚上也会在那里吃，肾脏受损，以后需要好好照顾。知道这个消息后，晨晨妈妈当场昏厥，醒来后就一直扇自己巴掌，说自己错了。很快，那些包围我家的人把娇娇奶奶家围了，他们拿着棒球棍疯狂砸门。老东西，你给我出来！做这种丧尽天良的事，你还要不要脸？你有本事一辈子不出来，你如果出来，我就杀了你全家！叫骂声一直持续到警察来。娇娇奶奶以为警察是来保护她的，可刚露头，手铐就上了身。不是警察同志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你们抓我干什么？是他们砸门，你应该把他们抓了呀！警察面不改色，抓的就是你。你做了什么？你心里清楚，害了那么多孩子，你以为你能逃过法律的制裁吗？娇娇奶奶瞬间腿都软了，她抬头看到我，像是抓到了什么救命稻草，拼命在我身上泼脏水。就算他们住院，也不一定是吃了我的饭中毒的吧？那个苏九兰以前也给那些孩子们做过饭，说不定是他做的饭让孩子中毒的。你们要抓，连着他一起抓呀！我冷哼一声：“娇娇奶奶，你可别冤枉人，说话要讲证据的。这些天警察调查这件事，怎么可能没查出来这些孩子之前是在我这里吃饭的？自然也好好把我也查了一下。他们一查，发现我的肉和菜都买的绿色食品，不但有合格证，还能追溯到具体那一天的检验报告，堪比那些国际幼儿园的餐饮标准。我还保留了所有的食谱、营养搭配，一看就费了心思。娇娇奶奶被带走了，临走之前，她一直喊冤枉。我一个农村妇女，什么都不知道。要说我有错，这些家长就没错吗？他们自己把孩子放我这里，管我给孩子吃什么，没吃死不就行了？他话音刚落，迎面就来了一个臭鸡蛋。除了围他家的几个孩子家长，外面还站着几十个学生家长，一个个手里都握着东西，看他的眼神恨不得将他生吞活剥了。如果不是你办这个小饭桌，我们家孩子还是好好的。是啊，你可真造孽，在孩子身上赚钱，有损阴德，死后会下地狱。面对这些诅咒，娇娇奶奶梗着脖子叫嚣：这件事你们怪我做什么？最开始可是晨晨妈妈提出来的，也是她说的要先把苏九兰家小饭桌搞垮，用劣币驱逐良币。她还收了我500块钱呢。此话一出，晨晨妈妈瞬间涨红了脸：你个老妖婆，胡说八道什么？大家不要相信她呀！我家晨晨受到的伤害是最严重的。这些我可终于明白为什么晨晨妈妈每次都冲在前面了。她仅仅为了500块钱就做了这种事，那是你活该。要了我500块钱还不够，竟然还要你儿子在我这里免费吃喝。每次你儿子的碗里我都加点料，哈哈哈哈！娇娇奶奶疯了。晨晨妈妈连连后退几步，接着受了打击一般跑过去抢了一个人的鸡蛋，使劲往娇娇奶奶身上扔。老妖婆，你不得好死！一瞬间臭味漫天。看完热闹，我准备回家，谁料晨晨妈妈直跑过来，把我吓了一跳。你这是干什么？那些事都是娇娇奶奶做的，跟我没有关系。晨晨妈妈眼睛红了。我知道，警察跟我们说了，
你那些食材新鲜又健康，做法清淡，也是为了孩子好。你是真心为孩子着想的，我们误会你了，对不起呀，兰姐。随着他道歉，身后几个家长也挂上了歉意的笑容。短短几天，他们就转了性。我知道这些人根本就不是真心悔过，是因为娇娇奶奶进去了，小饭桌又停摆了。他们的孩子终究是要继续上学的，他们是还想让我接手这件事。果不其然，道完歉，这些人就开始提要求。兰姐，我们商量过了，还是你来管这些孩子吧，价钱还按照你之前定的15块钱来。对，你管孩子，我们放心。看着这些人讨好的笑，我没有半点舒心。我双手抱胸，我可不敢管了。咱们之间连个担保都没有，谁知道以后有了别的小饭桌，你们会不会又砸了我摊子？闻言，几个人面面相觑。这时有警察上来取证据，晨晨妈妈灵机一动，拉他过来做担保人。兰姐，就让这位同志做担保，我们保证以后就算有了干净卫生的小饭桌，也会提前通知，咱们和平解决。他倒是留了个心眼，没把话说死。我面露难色，那之前我退给你们的钱，我给你转回去，毕竟没有几个钱。晨晨妈妈很痛快地转了过来，她一带头，我退的其他人的钱也依序转了过来。看到这些钱，我没有收，而是警惕性地问了一句：你们确定这是不及我之前的餐费，不是别的什么费用？晨晨妈妈点头，确定，确定。我对警察说：警察同志，你可听到了，这笔钱是之前的餐费。等他点了头，我一一点了收款。晨晨妈妈笑道：那等孩子好了，我们把他们送过来。我摇头，我答应收你们钱，可我没答应要继续给你们孩子做饭啊。小饭桌我接不了，你们另请高明吧。晨晨妈妈瞪大眼睛，苏九兰，我什么我？你们对我做了那么多过分的事，现在就转个钱就想一了百了？不可能！我就算是做狗的生意，我也不可能做你们的生意。你们的孩子自己想办法吧。说完，我快速转身回家，关门，只留下一堆傻眼的人。几分钟后，门外骂声不绝于耳。只不过这次我一点都不慌张，甚至觉得痛快。不过这些人的无耻还是超乎我的想象。为了让我继续接手小饭桌，他们把我开办成人小饭桌的事发到网上，诋毁我是为了挣成人小饭桌那50块钱，所以看不上他们的15块钱，说是我突然中断了小饭桌，导致孩子连个吃饭的地方都没有。这件事一发出来，好多人都在网上骂我。就在我以为我的成人小饭桌也要因此告破时，有人把前因后果编成小作文发在网上，包括他们是怎么逼着我退钱，又怎么拥护娇娇奶奶，最后又落得了什么下场。甚至那个人还把我的食谱发了出来，评论一下子逆转。我的妈呀，这种小饭桌能不能开在我们公司附近？也就是说，这些人先把人家搞黄了，现在自己孩子没地去了，又想把现在的事业搞黄。我的妈耶，怎么会有这种邻居？天哪，好恐怖啊！跟这些人做邻居要折寿吧。很快就有人扒出来那9个人是谁，包括工作单位之类的。那些人吓得赶紧在网上跟我道歉，说是晨晨妈妈让这么做的，就是为了逼我把小饭桌这件事继续做下去。这件事越闹越大，晨晨妈妈也被公司开除了。现在如他所愿，有人可以给他娇贵的儿子做中午饭了，其余几个人也不怎么好过，得罪了我。这件事传出去后，也没几个人愿意接手小饭桌。为了孩子，他们有的辞职，有的接来自己婆婆，还有的只能把孩子转到私立学校去，几乎每天争吵不断。
而我却依旧给赵倩公司送饭。只是意外得知，当初网上那些东西都是他们公司员工发得。我震惊得说不出话来，一直说谢谢。有什么好谢的？我们就是吃网络这碗饭的，还能让你被人在网上欺负了去？赵倩笑得很是惬意，其余的几个人都说我太客气。兰姐，你要是真心想谢，明天给我们做炸鸡吃吧，我好久没吃油炸物了，想死了。我眼泪一抹，做，保证做。从今之后，日子顺风顺水，红红又火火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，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